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未种学行先学飞，未种夜种想晚过。伊的意思是讲，咱在做任何代志的时阵，总是爱一步一步照起工来做，莫想讲会当随做就随成功。就亲像即句俗语讲的，想要飞，就爱先学会晓行路；若想要食鸡仔，就爱先夜种。即句话嘛是在提醒咱，若想要有成就，需要经过一寡磨练。因为伫咧即个世间，无迄款免付出就会当修成的代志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